欢迎收看普通话新闻，我是劳旭文。今天新闻主要内容有：新一批银色债券月底接受认购，保证息率不少于四厘。各位，政府推出新一批银色债券，保证息率不少于四厘。目标发行额500亿元，可加码至550亿元。债券年期3年，每手入场费10000元，每半年派息一次。与过往的银债一样，息率与通胀挂钩，会与保证息率比较，并以较高者作为年息。认购期由本月30号到10月14号下午2点，债券10月23号发行。咁銀色債券咧係低風險，並且咧係提供吸引嘅保證息率。喺日趨高齡化社會入面咧，需求係持續增大嘅。咁當然定價嘅時候咧，我哋係綜合考慮各方面因素啦，同埋市場嘅情況。而呢個一個保證回報3年嘅安排。咁隨住市況，其實大家預期緊咧減息啊。咁所以呢方面其實我哋對於嗰個嘅吸引力係有信心。有学者认为，本次银债保底息率吸引，预计在美国减息周期势头下，认购反应会热烈。依家嗰个息口啊，应该向下嘅，即系美国减息噶啦，开始。虽然我哋港息未必跟翻美息咁嘅减价势头，应该都系减嘅。咁个银债有3年期，咁佢嗰个保底嘅息率咧，即系喺呢几年3年里边咧，其实都攞到呢个息率咧，所以其实系吸引嘅。呢、這個咁樣嘅息率咧，應該係比銀行定期存款高嘅。喺呢個咁樣嘅減息嘅勢頭咧，我相信應該都會幾受歡迎嘅。有內地旅行團懷疑集體食物中毒，11人不適送院。消防處派出12輛救護車，將不適的團員分批送院治理。部分人士要在流動醫療車上接受初步治理。观众提供片段见到，有团员在路边呕吐，多人坐在一旁休息，有人就在长凳躺卧。警方下午近12点半接报，这个内地旅行团在土瓜湾九龙城道一间钟表店购物时，多人不适，现场消息指，旅行团来自北京，来港参加一个歌唱比赛，昨天用餐后已经有团友不适，部分团员要坐轮椅进入急症室。据了解，他们未能讲出进餐的地点以及吃过什么。中美两军举行战区领导通话。国防部公布，解放军南部战区司令员吴亚南今天上午与美军印太司令部司令帕帕罗举行视频通话，双方就共同关心的问题深入交换意见。美国白宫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上月访华时，有报道指沙利文希望与中方扩大两军对话至战区级别，防止台海等地区发生冲突。中美去年发生气球风波后，中方曾拒绝跟美军将领对话，直到去年11月，国家主席习近平与美国总统拜登在三藩市会晤，同意恢复两军高层沟通。欧盟发表未来竞争力报告，指欧盟若要在经济上跟上中美的步伐，就需要有更好协调的工业政策，更迅速的决策和大规模投资，每年需额外投放近8000亿欧元，重振经济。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去年委托欧洲央行前行长德拉吉撰写报告，阐述欧洲应该如何在全球摩擦加剧时保持经济竞争力。报告在星期一发表，建议欧盟每年增加7500亿到8000亿欧元的投资，以提高生产力，而资金来源需要通过整合金融市场，使企业能够从股市和债市筹集更多资金，而不是像目前般依靠贷款。德拉吉表示，欧洲经济增长已经放慢一段时间，但各国一直忽视。目前的情况使人担心，又认为欧盟的最大问题在于各自为政，包括成员国之间缺乏协调，财务工具缺乏整合，缺乏跨政策的调和，以致无法发挥集体效能。报告提出，提高欧盟生产力所系的3个重要转型，分别是加速创新、能源转型及保障经济安全。报告又指，欧洲有太多监管，令经济继续依赖汽车等较旧式的产业，而非数字科技。而监管的障碍以及新兴企业缺乏融资渠道，驱使迅速增长的欧洲企业转往美国寻找资金来源。报告提到，欧盟的经济增长一直比美国慢，而中国正迅速赶上，
又指中国与欧盟的竞争关系日深，内地市场越来越不对欧盟开放。中国一直表示，中欧经贸关系本质是互利共赢，保护主义没有前途，开放合作才是正道。中方坚持推进高水平对外开放，致力于为各国企业提供开放、包容、透明的营商环境。无线电视记者王慧报道。新闻报道完，感谢收看，再见。